彷徨、无助、虚度、无聊、难过、伤心、无力、失眠、无精打采、疲惫、担忧、忧郁、痛心、失望、绝望、惊吓、害怕、怀疑、恐惧。你是否曾经也有刚刚提到的三种或以上的感觉？这些都是大部分女性在疫情期间面对的心理压力。大家好，欢迎来到牛牛画廊。我怕今天的妆容有点吓到大家，这也是我第一次尝试以负面主题为画画的概念的一个作品，希望大家会喜欢。主要呢，想要表达的呢，就是在这个疫情期间啊，很多的人的一些内心的一些状况跟一些情绪跟情感。所以呢，我觉得很多我们没有办法在老板面前、家人面前，甚至是自己孩子面前，或者是任何朋友的面前表达，表现出自己内心的焦虑、不安、恐惧、恐慌、害怕等等的这些情绪呢，可以用这个绘画的方式来表达出来。那除此之外呢，我看到呢，就是社会现象动乱，包括政治的一些不稳定，包括我们马来西亚的这个疫情，每天的这个新增病例的数字啊，不断的攀升。最主要表达的就是女性所面对的一些心理压力，包括家暴等等的这些问题。希望可以透过这次的视频呢，来呼吁大众关注这个课题。因为其实家暴的问题呢，不只是会影响一个家庭的这个安宁，而且会影响孩子的成长。那我本身呢是位画画老师，我的自己的学生本身呢就有面对了这个家暴导致离婚的这个问题，让我看到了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心痛啊。我觉得身为一位画家，我能够做些什么？与其做一个键盘侠，或者是不闻不问，继续在沉浸在自己的这个颜色绘画的世界里面呢，不如呢用我的双手去彩绘一些把大家很多不敢说、不想说、不得不说的一些情绪表达出来，希望大家可以更加关注家暴的这个问题，来帮助这些受害者们。今年是我国第64年的国庆日哦，那我也要借此机会祝福全国人民呢，能够身心安康，疫情能够早日消弭。谢谢大家。这是我第一幅以负面情绪为题材的作品。之前我画的作品，无论是肖像画、喷气画、亚克力画、水彩画、蜡笔画或缠绕画，都是以正面信息为主。但是这几个月以来，看到马来西亚每天不断攀升的新增病例，加上政治的不稳定，让我突然有了这个新的想法。我想把内心最真实的一面用绘画的方式表现出来。身为一名绘画老师，当我得知自己的学生正在面临着家暴的问题时，我的内心是无助的。我很想帮助她，却无能为力。女性在这个疫情期间，其实面临着非常非常多的危机，包括了失业、失去自由、刚刚提到的家暴、缺乏私人空间、缺乏倾诉的对象、需要当一个24小时的保姆、缺乏隐私、做不完的家务、伴侣突然攀升的性需求、失去自信心等等等等的这些问题。让我意想不到的是，在整个绘画的过程当中，我自己竟然也从中得到了疗愈。这是我很好奇也觉得非常惊喜的地方。也许每个人的内心都有需要被阳光照射的黑暗处，包括我自己。也许当我们感受到其实很多人跟我们一样正在面临着这些种种的压力时，就会觉得原来
自己不是在孤军作战，在世界的某个角落，也有一群人和我们一样正在努力地战斗着，所以会得到一种认同感。也许把内心无法表达的情绪通过绘画来呈现的时候，是一种释放，是一种解脱。可能你已经发现，这个影片长达一个小时，这是因为我想借用大家一点点的力量去帮助被家暴的家庭们。现在每个人都可以捐款，而你的行善方式就是观看这部影片。前面十分钟是我的介绍，而影片的后半部分呢，是我花了3天来完成作品的绘画过程。我会把这部影片的所有利润捐出去，帮助正在被家暴的家庭、孩子、妇女们。我鼓励正在观看影片的你，把这部影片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知道，一起行善，一起观看影片。我会在中间穿插很多的广告，你只需要循环播放这部影片，就可以一起响应这个募捐活动。以下是一些提醒：第一，不要跳过广告；第二，以正常的速度来观看，不要打快来看；第三，我会在整部影片呢放一些背景音乐，所以可以的话呢就不需要静音；第四，以高清的像素 720HD 来观看。你可以连续看一个星期，开着一个新的 tab， 把它放在一边，继续的播放这部影片，同时可以继续做你的事情，完全不会影响你工作或者是做功课。小小的一个善举就能够行善，是不是觉得非常简单呢？最后，请大家为这部我花了很多时间制作的影片和作品点赞、留言，说说你的想法和感受，增加互动率，那 YouTube 呢就会把这部影片推荐给更多的人看了。牛牛在这里衷心感谢大家响应这个善举，谢谢。你可以在留言区跟我分享，你身边是否有面对遇到一些正在面临家暴问题的家庭呢？ A 有， B 没有。也可以跟我留言分享，你认为家暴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呢？ A 经济压力， B 精神压力， C 失业， D 其他。欢迎留言分享。同时你也可以在留言区跟我分享，你认为正在面临家暴的家庭是否应该离婚呢？ A 支持离婚， B 反对离婚， C 你有其他的建议。欢迎留言分享你的观点。那这个作品的灵感来源跟参考呢，是来自于 Picasso 的作品，以抽象肖像画的方式来呈现。大家可以看到这部作品其实里面大部分都是以女性为主，而女性呢都来自不同的肤色，因为在马来西亚呢，我们有非常多不同的种族、不同的文化背景的女性们。而我采用的破洞口罩呢，其实是想要表达突变的病毒的可怕威力，就算我们戴口罩打了2剂的疫苗，还是无法防范这个变种的病毒，所以导致了恐惧、担忧等等。明明是戴了口罩，却感觉像没有戴一样，没有安全感，所以呢，我就用了这个破洞口罩或是透明口罩这个方式来表达。但是在这里还是要呼吁大家一定要出门戴口罩勤洗手。深蓝色的背景呢也表示 Monday Blue 的一种感觉，就是在家里的日子都笼罩着一股忧郁的感伤。除此之外呢，我也应用了缠绕画的方式，在三幅画的当中贯穿一个白色链锁的一个图案，想要表达的就是内心的这个枷锁。有时候我们虽然身在家里，失去了这个 physically 外在的自由，但是很多时候呢，我们是却被自己的心魔、内心的这一个枷锁所捆绑着。所以希望大家乖乖待在家的同时，也要寻找自己的内心出口，学会释放自己心中的压力。你可以找一个自己有兴趣的爱好，比如说玩音乐、写作、唱歌、绘画等等，让自己拥有这个 me time， 自己的私人空间，去抒发自己的情绪。也可以找一个身边信得过的亲人或朋友来倾诉自己的心声。大家可以看到这幅画呢，女性们眼睛所流出来的泪呢是红色的，到底是血还是泪呢？想要表达呢，就是其实有时候我们
眼睛可能并不一定会流眼泪，可是我们的心呢，其实是在淌血。所以希望大家呢，可以看到不只是身边的人外在的一个乐观开朗，说没事没事，但是我们可以看到的是身边最亲的亲朋好友们内心的一个求助的渴望。那大家其实也可以看到，在这三幅作品当中呢，是有埋藏着一个伏笔，就是白色的三角形，其实它是象征着希望。在多么绝望的一个环境底下，我们还是要对生命抱有一丝的希望。只要有希望呢，就会有天晴的一天。那这幅画的名字呢，我给它命名为 Reveal，也就是揭开内心最真实的一面，希望更多女性内心世界可以被看见、被认可、被认同以及被赞赏。最后呢，牛牛要在这里祝福大家身心安康，疫情早日消弭，希望大家能够得到自己内心真正的快乐。祝福你，我是牛牛。This painting reveals the inner feeling of most people during the COVID-19 pandemic. Inner fear, emotional breakdown, tiredness, speechlessness, hesitation, despair, and many more. Dark blue tone background implies sadness and melancholy. The iron chain symbol zentangle that runs through the three paintings represents the lockdown. We are being forced to stay at home for a long period of time, and thus we lose our physical freedom. At a deeper level, it is not just to express the external shackles, but the demons of everyone. Most of us who are not sick are too worried about the situation and affecting our daily life, causing us to live in fear. Even wearing masks will not prevent the virus from invading. Most of the characters in the painting are women. There are lots of issues affecting women during this pandemic, such as greater abandon of domestic work, spikes in sexual, physical, domestic violence, and exploitation, increased risk of pregnancy-related deaths, reduced financial independence and future prospects, and many more. Many women are in desperation during home quarantine period. This is my first artwork with negative emotion theme, but what I did not expect is that as a woman, I have a healing feeling when I was painting this artwork. I was able to express my inner feeling. I know that I'm not alone, and I have an inexplicable sense of identity that has come true in my heart. There is a hidden detail in this painting that I want to deliver. The white triangle in the upper left corner, which symbolize hope. They are also scattered in every corner of the three paintings. No matter how bad and terrifying is the current situation, we still have to be faithful and firmly believe that we can survive this hardest time together. Thanks for watching. I'm Niuniu. Welcome to Niuniu's Gallery. Please give a big thumbs up, share this video, and leave a comment down below to tell me about your feeling about this painting. Appreciate your interaction so much deeply in my heart.
爱情童话世界中，我们变完面，有一点点呼吸机。什么造型？什么造型？还不是看自己看自己。什么造型？什么造型？你的造型多新。
Thank you.
订阅、按赞、分享、留言，打开小铃铛。